这是小马驹最艰难的时刻。刚出生不到4天，他的妈妈就病倒了。老哥路过这里，想上前看看母马的病情，但是一心要保护妈妈的小马驹对着他大声呵斥着，并且不让老哥靠近他的妈妈。此时的马妈妈躺在地上奄奄一息，眼看她的状态很糟糕，加上小马驹还那么小，老哥决定要救助他。而此时小马驹把马爸爸也喊了过来，虽然他们不会言语，但是他们的举动足以证明对母马的爱，光凭2个人是无法救助母马的。于是他们给家人打了求助电话，而此时的小马驹依然没有放下防备之心，他不让老哥去接触他的妈妈，并且他一直发出哀鸣声，试图唤醒妈妈。一匹刚出生4天的小马驹就知道要保护自己的妈妈，真是太让人感动了。半小时后，老哥的家人带着救助工具来到了现场。此时小马驹还是用自己单薄的身体挡在了妈妈面前。老哥赶紧上前安抚小马驹，并告诉他，他们不会伤害他的妈妈，而是帮他救助妈妈。然后老哥拉拽着绑在马妈妈腰间的背带，而他的家人们在推着马妈妈的身体，但是马妈妈挣扎许久还是起不来。小马驹以为他们弄疼妈妈了，于是奋不顾身地扑向众人，并让他们放开自己的妈妈。这一次他用自己的实际行动保护着妈妈，他直接趴在妈妈的身上，不让眼前的人类拉扯妈妈。他的举动看着真让人心疼，虽然他才刚出生，但是他内心里懂得血浓于水，他的使命就是保护妈妈。而让人惊讶的是，小马驹的求救声还把马群召唤了过来。马群抬头挺胸地注视着眼前的人类，他们的举动真是太有灵性了，他们有着我们人类一样的情感，甚至他们的情感比我们更细腻。最终老哥一家人在马群的监督下艰难地把马妈妈扶了起来。马妈妈不断地喘着粗气，虽然全身颤抖着，但是她还是给小马驹喂母乳喝，可见母爱是多么的伟大。而此时马妈妈的眼角中流下了伤心的泪水，不知道她这是何意。小马驹看见妈妈站起来了，他表现得很开心。为了保险起见，老哥还请来了地方的兽医。老哥本想先给马妈妈喂点水喝，但是他一口也喝不下。此时他的状态依然很糟糕，于是医生赶紧给他输液，希望马妈妈能渡过难关。而此时喝饱的小马驹很惬意地躺在妈妈的身下。但是小马驹幸福的时光总是那么的短暂，上天跟他开了一个天大的玩笑，马妈妈还是没有渡过这个难关。她顶着最后的力气给她孩子喂一口奶。此时我终于明白了她在喂奶时为何流下了伤心的眼泪，也许她已经知道自己大限将至，她把自己的孩子托付给了老哥。而此时的小马驹眼角都是泪痕，他无法接受妈妈的离开，他很无助地扑向老哥的怀抱里。他仅是一匹刚出生4天的小马，没喝几次母乳就从此失去母爱了。看到这一幕，我的心都碎了。老哥请来了挖机，把马妈妈的尸体拖走并埋了。而此时小马驹硬要追上去，老哥只好紧紧地抱住他。此时的他又绝望又无助，他只能在妈妈原先躺着的地方不断徘徊，毕竟这里还有妈妈的气息，也许这样妈妈就不会离开他。他不断地在哀鸣着跟妈妈做最后的道别，最终他摇着尾巴扑向老哥的怀抱。他能感受到老哥的温暖，他也见证了老哥在奋力抢救自己的妈妈。老哥不放心小马驹在草原里流浪，于是他把小马驹抱到车上并运了回去。非常感谢老哥的爱心善举，每一次救援都是人性的见证，万物皆有灵。愿小马驹能早日走出痛苦的阴霾。正所谓日行一善，功满3000，愿好心人一生平安。